像这种旧车，我们会检查外观车壳是否有脱落。OK， 为什么要检查车壳是否有脱落？像这个，有时候我们的裤子就会被勾到，用力一勾，整个车壳就会扯下来了。这个是引擎的风扇外盖哦，这里有时候会破掉，破掉就比较容易跑砂石进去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刹车皮，刹车皮是够的。来，我们拆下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刹车皮是够的，但是客人说这一次制动力还是不足哦，所以这一次我们会特别拆下来检查看。如果你也要做机车鉴检，赶快找田森哥。